这位从澳门过来的车主找我们维修减震。车主在前几天路上行驶时，车右侧窜出来一辆摩托车，给车主吓得猛打方向，轮胎剧烈的磕碰在路牙，所幸并没有发生事故，车辆也很完整。可是就在昨天行驶时，车头前面时不时有一阵摩擦的声音，去到当地有名的修理厂才知道是减震器磕坏了，视距离太低导致摩擦的异响。维修厂表示难以修复，只能换新，昂贵的配件费和维修周期，车主不能接受，于是又去了几家维修厂，都表示要换新。偶然间在网上刷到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跟我们线上联系后，对我们给的方案很满意，于是便驱车赶来维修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点赞收藏一下，有备无患，主页还有更多车型案例。最后，你觉得这样的维修该收多少？评论区讨论一下吧。